打喷嚏的床单。咕噜噜，呜噜噜，一阵风打着旋吹过来，小床单打了个哈嚏。小床单，你没有感冒吧？土球小宝宝关切地问道。床单摇摇身子说，我不是感冒了，我是逗你玩的。土球小宝宝开心地说，那我就放心了。然后小宝宝也学着小床单的声音哈嚏，然后咯咯地笑，像小铃铛被风吹响一样。